Tea Break Chinese. 有意思的开。春天到了，花都开了。开是一个有意思的动词，它有很多意思。开可以是 open， 开门、开窗。开可以是 turn on， 开灯、开电视。开也可以是 leave， start， 开车，火车开了。开还可以是 write out something， 开支票、开药。我最喜欢的是开花，桃花开了，玫瑰开了，花都开了。